旅客拖着行李下车，准备入住来台游玩，选的酒店偏偏这家位在北市南港高级酒店被民众抱怨说服务人员都没戴口罩，甚至质疑是酒店为了礼宾而禁止。我们实际看一次。走入接待厅，1楼服务人员就有戴上口罩，搭电梯往7楼大厅。柜台也设有酒精消毒机，人员都戴着口罩，但还有一点是抱怨民众在意的，这因为都有接待陆客，当时甚至看到陆客咳嗽没戴口罩。会有陆客吗？其实我们最近的团就是陆客团都陆陆续续的在取消了，对，因为也是被限制出境跟入境。柜台人员表示，陆客几天前都陆续退团回国，原本预定的也取消。听到陆客关键字，也把才刚暂时拿下喝水的口罩迅速再戴起。春节大家怕揍，难免想避开风险较高场域，毕竟是密闭空间。赶快戴口罩，我就不会想进去啊，就可能移到，因为还是会恐。对啊，就算如果说是在大厅好了，就算门一直开关关，可是很难避免旁边的人就是啊。那我宁可就是转移到其他饭店。即便业者做好消毒作业，民众认为能避则避。被抱怨的酒店强调，禁戴口罩是误传。为了防范武汉肺炎，各柜台、电梯出入口、餐厅都有酒精消毒液，也备口罩、额温枪给顾客，更要求外场人员佩戴口罩，共同防疫。TVBS 新闻谢贤熙、林睿台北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